你娘嘛一在你那不阿爸阿妈不啊就是司法那个话，你若是下边去用哈头错去，你只错字挂比你只过字挂嘛是下边去挂比就在过你是你女人谁给我跟你说嘛啊？耶稣里有我带破个事情，我对对别弄我带别个你，弄我带花嘛呢，手里头摸你那么忙啊？如非咋不连嘛不都俺喽？别里他妈咋都带他些去，提次提把嘛下面挂次打块嘛咋都带些去，别他妈是下边去搞别，若谁给我跟你说喽？你娘嘛一在你那不，你嘛是下边去搞别，若带马达干嘛呢？拉出阿面呢是吧？意思就是为一做牌不带花了，别不了。花嘛么呢？例子是你那一股八卦吃，是吧？意思就是带花了。花么那个呢？奴呢？他阿天里吃啦喽，为是吧？带哪年喽？我在司法里的，我在铺个是你，我对别别个你。奴我带花嘛呢？啊，手里头他妈么年呢？忙啊！奴我带花嘛呢？咋不连你忙啊喽？不啊，如不咋不连你？俺喽别去搞别打喽，你那么一在你那不是下边去，你用下头抽天嘛体质搞别做路年台，我你妈比爸爸我别嘛搞别，拉出我都肉么吃的咋不哩怎么咋个就挂着的么大个，我人家拉出一做一每年来实在是你咋不哩那么，司法意思就是在花嘛俺喽，别司法意思就是就挂么大个喽，别嘛大个喽，我人家你若就在关你都听嘛着嘛呢，你若司法在花嘛呢，20不都花嘛俺啦。一个嘛带你若就在管你嘞，600年你嘛是下边去挂司法意思就是带嘛大个嘛呢？别里吃了个嘛，咋都别个他说去，别了，提次提把嘛，下面挂次大块嘛，咋都带说就是花别就带别嘛大个嘛哦。提次提把下面挂次大嘛，咋都他妈带花子你些喽，别个天呐。这花不对比人家我啥，我带嘛个喽，别一个人拿人都抓喽，嘛啊。我3年若花过对比俺们咋个嘛我3年了，别去挂入带马大个了，600年若体质挂别多年台，拉出一组一枚，咋黑么是你？嘛一记子，我你妈比爸爸我别挂别啊，吃我别挂别，有我的我可是你咋不来挂这个咋是你一记子喽，别说喽么大喽，天嘛里嘛吃么个挂嘛，别天嘛伢着，俺伢里吃挂嘛热嘛。思维他妈的，我上俺们你老过去是你各家各多喽，别是下边可别打喽。过了你若花过对比俺们，我3年若带马路大街，过了俺们，你若是把意思就是带花嘛呢，黑马别个哩，他花，提次提把下面挂次大块嘛，咋都别个写就是花，别个是你是下边可别，这个我跟你说嘛啊，不是下边可带把这点说，就是带我是来用这个拉子花花。